说人情冷暖，说世间百态。大家好，欢迎收听翠花的秘密。今天我要给大家分享一个故事。中秋节，老公张伯说娘家婆家一起坐坐，吃顿团圆饭，就在公婆的饭店留个包间，这样公婆既能照看生意，也能一家人团圆。我以为这是公婆的意思，我妈一直帮我带孩子，他们想表示感谢，所以要请我家吃饭，便欣然答应了。到了中秋这天，我和张伯带着我妈和女儿一起去了公婆开的饭店。大厅里坐满了客人，包间也都满了，生意非常火爆。我们四人在包间里等了一个小时才开始上菜。张伯说我们先吃，我妈说这样不礼貌，让等公婆来了再动筷。一刻钟后，公婆才进包间，随意换了声亲家母，连句客套话都没有，坐下来就开吃。公公说今天人太多了，忙死了，哪有时间陪我们吃饭。婆婆说包间本来就紧张，我们还占了一间，这包间十人桌，一桌少说也得1000块。两人边吃边吐槽，我一脸惊愕地看着公婆，最后目光落在我妈那张越来越黑的脸上。张伯也觉得不对，赶忙跟着圆场，说公婆是忙晕了饿坏了，没有别的意思。我妈冷笑一声，哼，我这给看了1年多的孩子头一次来亲家饭店吃饭，没想到快被嫌弃了。婆婆放下碗筷抿着嘴说道，亲家你这话我就不爱听了，你看孩子，俩孩子欠你情可不关我们的事儿。我妈一听就急眼了，指着婆婆说，我看的是你的大孙女，从3个月到现在1岁半了，我一把屎一把尿的，怎么就跟你没关系了。婆婆丝毫不示弱，说我妈是给自己闺女看孩子，是她自己乐意的，还说我妈一身穷酸气，难怪这么小家子气。我妈一口饭没吃，气得起身就走，我忙抱着孩子跟了出去。背后传来张伯埋怨公婆的声音，我顾不上听，追着我妈上了出租车。到了家，我妈开始收拾行李，我怎么拦都拦不住。我说公婆不对，但张伯和我一直都很尊敬您，你也一直都疼爱依依，难道就因为和公婆闹矛盾就走吗？我妈苦涩地摇头，你公婆忙着赚钱不看孙女儿，我看了这1年多，在他们看来都是应该应分的，半点感谢之意都没有。我没要他们怎么样，不过是要一份尊敬和客气，他们都做不到，还反过来笑我寒酸。既然如此，那我就出去赚钱，让他们看看我也有本事赚钱。我劝了好久，我妈却铁了心，说到最后她含着眼泪说她一辈子要强，当初我爸出轨还跟她抢抚养权，她宁愿不要房子也独自一人把我带大，没想到等我结婚生子了还要受亲家的气。看着她既委屈又气愤的样子，我心疼不已，恨因为我的缘故伤害了她，只得让她离开。我妈一走，我就开始担心，不知道孩子谁来带。我是体制内，工资虽然不高，但稳定福利好，让我辞职当全职妈妈我舍不得，让婆婆来帮忙也不可能，她每天都在饭馆里帮忙，每个月能抽空来看1-2次孩子都不错了。本来有我妈的帮助，我们一家三口的小日子稳定安乐，可这一切就被公婆的几句话打破了，我实在气得难受。张伯回来后不停地跟我道歉，说完就要去我妈的卧室，要亲口跟他老人家道歉。我妈，让你爸妈气走了，现在没人看孩子了，你妈满意了？他们不帮忙看孩子也就算了，还气走我妈，真有本事。我没好气地对他。张伯愣在原地傻了眼，
忙给我妈打电话，说了一车的好话，我妈都坚定地说她不回来了。她说几天前有个公司返聘她去当会计主管，月薪8000，她想着要看孩子给拒了。刚刚她跟公司联络了，人家还没找到合适的人选，所以她要去上班了。我妈说再有1年多孩子就可以去幼儿园了，她帮忙看了这么久，剩下这段时间也该让我公婆出出力了。我让张伯给公婆打电话，让他们给个说法，他们惹出的事儿气走了我妈，那他们就应该负责看孩子。婆婆在电话里直说我妈小心眼，还说孩子是我俩的，她没这个义务，说完就挂了电话。我气得胸口疼，张伯在一旁叹气，拉着我道，我看妈就是在气头上，过两天咱们买点东西去看看她，说点好话她就回来了。我甩开她的手，严肃地对她说，我妈当牛做马1年多已经仁至义尽了，你妈没有义务，我妈也没有，你妈想着开饭店赚钱穿金戴银，我妈也想，你不心疼我妈我心疼，我不会再让她帮忙看孩子了，她也该有自己的晚年生活。事情到了这个地步都是你爸妈做的，你也怨不得我跟我妈。张伯第一次见我生这么大的气，又哄我又求饶的，直说公婆不对，但他也拿公婆没办法。最终我决定请个保姆，好歹挺过这一年。2岁半就可以给孩子找托儿所了，保姆月薪4000，再加上吃喝的钱，一个月费用至少5000。我工资才6000多，张伯月薪比我还低，再加上要还房贷，我俩的日子过得紧巴巴的。下班后，我和张伯一个人看孩子，一个人做饭，孩子睡着后抓紧时间做家务洗衣服。虽然我会做饭，但厨艺和我妈比那真是天差地别。张伯吃惯了我妈做的饭，再吃我做的饭根本吃不惯。我俩舍不得叫外卖，不过一个月的时间我俩就瘦了好几斤。有天我正在上班，突然接到保姆的电话，说我公婆来了，一见家里有保姆直接发了火，又吵又闹的，让我赶紧回家。我一边往家赶，一边给张伯打电话，我才下电梯就听见吵闹声，开门一看，公婆正在赶保姆走。爸妈，你们这是干什么？我护在保姆身前安抚了她几句，让她带着孩子去卧室。婆婆抱臂瞪着我，说这保姆的费用快赶上我的收入了，哪有我这么糟蹋钱的，还问我妈去哪儿了，怎么不看孩子。我把包往桌上一扔，冷笑地看着她，你还问我妈，不是让您气走了吗？你嫌我妈穷酸气您大气，怎么给孙子请个保姆都舍不得，再说保姆花的是我的钱又不是您的，您无权干涉。公公气得骂我没教养，敢如此跟长辈说话，还说我赚的钱就是他儿子的钱，属于夫妻共同财产，他家娶的是儿媳妇儿，不是少奶奶，没有请保姆的命，让我立刻把保姆辞掉，给我妈打电话让她回来看孩子。我简直被公公气乐了，我问他有什么权利要求我妈看孩子，好歹我妈帮忙看了1年多的孩子，他们当爷爷奶奶的做过什么。婆婆挖苦道，要不是当初看你工作稳定，我怎么会让儿子娶你，谁愿意娶个单亲家庭的，你配不上我儿子，娘家多出点力也是应该的。我一听这话气血直往脑门上冲，就因为我单亲就配不上张伯，我妈就要累死累活的看孩子，还得不到半点尊重。我告诉公婆，我是211毕业，张伯2本毕业，论外貌也是我比他优秀，当初是他追的我，如果你们当初不同意我俩的婚事就直接说出来，
我不会嫁看不起我、看不起我妈的家庭。我和公婆正理论着，我妈开门进来了。她不放心孩子，趁着午休时间来看看。婆婆一见我妈，就开足马力，嘲讽我妈认钱，这么大年纪扔下外孙出去打工，就缺那点钱吗？我妈红着脸，紧紧地看着婆婆。你们不认钱，那好，那你们把饭店关了，看孙子，享受天伦之乐。我再认钱，好歹看了一年多孩子，你们关了饭店，看一年孩子，我就服你。婆婆被我妈怼得说不出话来，干脆破口大骂。公公跟着帮腔，气得我打开门，让公婆走，说这是我家，不许他们乱来。我一开门，就看到张伯站在门外，表情为难，显然不知道该帮谁。公婆一见他更来了气，连骂带数落，直说他娶了个什么媳妇，敢轰他们出门。这房我们出了30万首付，还让我们走，可以把首付还了。婆婆大吵大嚷着，我气得浑身直抖。在我家这个地方，一般人家娶媳妇儿都是全款买房。当初公婆说张伯有公积金，不用白不用，就贷款买房。我不是计较的人，便同意了。可结婚后我才知道，公婆只付了最低首付，张伯的公积金不够还，每个月还要额外贷2000多。装修时，公婆借口饭店重装修，没有钱。装修费是我和张伯婚前的存款。电器是我家陪嫁的，我妈还陪嫁一辆车，公婆的确帮忙出了首付，但我家并没有占便宜，娘家出的钱并不比婆家少，而且这房是婚前买的，首付部分根本就是婚前财产，公婆有什么权利让我还钱呢？我和公婆争执起来，张伯一会儿劝劝公婆，一会儿安慰安慰我，可始终起不了任何作用。这件事儿我会给你们一个交代。我妈对公婆说完这句话，就拉着我离开了。半个月后，婆婆打来电话，问我钱筹得怎么样了，什么时候把首付还给她。我故作惊讶，您说什么？我什么时候说把首付还您了？婆婆一听就急了，在电话里又吵又闹，说我不讲信用，骂我跟我妈一样贪钱。我冷了语气，明明白白地告诉她，我妈出了30万，帮我首付了套房子。当然这30万对我的赠与，跟张伯无关。而婆婆那30万，是给张伯一个人的赠与，与我无关。所以婆婆如果想要回，就去跟张伯要。这钱算是婚前借的，绝不能动用我们夫妻共同的财产，否则我也会用夫妻共同的钱归还我妈那30万。婆婆被我怼得哑口无言，直说我心机重。我反击她，你这婚前出的30万首付给买个房子，婚后跟儿媳妇讨要钱，才是有心计呢。婆婆气得挂了电话，我也无所谓，反正她从头到尾都没把我当成一家人看待过，那就各过各的。我妈帮我出首付买了个小房子，总价不高，我的公积金还贷足够，不会影响到生活。我妈上班后手头宽裕不少，生活品质高了，闲暇时间常去旅游散心，整个人都散发出帮我看娃时不同的气场。我很替我妈开心，这才是她应该有的晚年生活。经过这次，我彻底明白了，在利益面前，人都是自私的。我曾经以为自己工作稳定，婆家条件也不错，安心过自己的小日子就好。现在我懂了，不是所有的老人都会心甘情愿帮忙，不是所有亲人都会无私奉献，我能依靠的只有自己。从这天起，每天孩子睡着后，我便会看书写文，周末时张伯会带着孩子出去玩，我则抓紧时间写文章。或许因为我基础不错，
再加上努力，我的稿酬从最初的每月几百增加到几千，一年后稳定在一万左右。我学习了理财，家庭收入一部分用于储蓄，一部分用于理财。这样一年下来，全家人还能用理财的钱出去旅游。孩子去了幼儿园，省去了保姆的费用，家中的经济更加宽裕起来。倒是公婆的饭店因为疫情影响，不复当初赚钱的景象。有次婆婆给张伯打电话，试探地问他，要不把饭店关了，帮我们接送孩子。张伯试探地为难地看着我，我坚决地摇头。我给孩子在幼儿园报了兴趣班，这样他下课后，我正好能赶上到幼儿园，顺利地接他回家。虽然一个学期要多花五六千，但孩子既能学到才艺，又能保证我下班后来得及接孩子，何乐而不为呢？能用钱解决问题，我才不会像以前一样傻傻地靠感情解决。当然公婆要见孩子我不会阻拦，张伯也要尽孝，我也不会过问。但若是公婆老了以后想让我伺候他们，那绝不可能。做人再善良也要有底线，更要懂得为自己努力，这是我妈教会我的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，如果您有喜欢的故事，记得在视频下方留言，我们会尽力满足您的需求，期待下次与您的分享。